刚才我师哥田立和先生说一段、今天这个相声专场啊，年龄都偏高，岁数都不小了、最小的大概就是你了，是不是啊？他算最小的，大部分都、算最小吗？都在60岁以上。我俩师哥，一个尹孝生，一个田立和，这都比我岁数大。这是张寿臣张老的徒弟，嗯，关门弟子，那都是有本事，真是。我有好多东西都跟他们学，是啊，从小啊，他们也算看着我长起来，哦，是不是啊？你看他们这个70来岁，台上精神多好啊，还真不错，是不是啊？嗯，对观众，那他就是当衣食父母，尊重。他没有那个做一个相声演员，那可不简单，有嘛了不起的？哎，真是，就那没劲，你看，就这。本身我们是为您服务的，哎，伺候各位高兴，衣食父母，对，我们最愿意，对，最愿意关注健康长寿，对，您都活到99，您永远能捧着我们，那是我们的福分，是不是啊？对呀、这身体健康很重要，体格好比什么都强。要说你岁数小也好吧，你身体确实不错，还可以啊，大黄，大黄往这一站，你谁？谁要看黄族民啊，叫惯了，我说大黄谁都支持你，对了，不想别人，你信不信？你老在台上喊你受不了这个，对对对、黄族民往这一站、谁看见谁都得说他是8尺汉子，没错，绝对够意思、没这么高啊、一般的7尺男儿5尺汉的这就不简单，哪有8尺，没那么高。我没问你这身高体重，我说你算8尺汉子，我怎么个8尺汉子？八荣八耻，咱们都小了啊！哦，这么个8尺啊！你可真行，把这坏词你都给我扣上了。你自己也承认，你不说你5尺汉子吗？五尺不是，我也没说过，差不多嘛。这，总而言之，这词儿不好听，到你嘴里不好听。八荣八耻，你知道什么是荣，什么是耻？知道吗？知耻近乎勇啊，有羞有臊，知道吗？好事儿，这是。哦，这么说还是句好话。哎，对了，那行，那行。哎，要说本质，比如说你的素质啊，你确实不错。是啊。哎，你要跟着我长了，你身体还好。什么呀？哎，因为我这个行道，什么我可以帮你锻炼。你什么行道啊？啊，看不出来我这意思，我是干什么的？看不出来。嘿，看不出来，真看不出来，干什么呢？这叫真人不露相，我是个练家子。什么？您是个练武之人？练武的是吗？啊，都练过什么？多了，您说说。兵刃，还有拳脚。兵刃都练过什么？什么叫刀枪剑戟、斧钺钩叉、鞭锏锤抓、躺棍槊棒、拐子流星、带钩的、带尖的、带刃的、带刺的、带峨眉针的、带锁链的，18般兵刃，我是样样精通。好啊，我就不说那个西松，你不乐，你也不乐也没意思。干脆我就精通，我直接就精通得了，是不是？你差点把我框出来呀、啊！哦，是，他还得精通，还等这句呢，这句没了，这句。行啊，行，哎，要说是，那么拳脚呢？也不少啊，都会什么拳？大红拳、小红拳、八仙拳、地躺拳、通臂拳、罗汉拳、远了长拳、近了短打、小架子猴拳。嘿。听您这一说，还真像个练家子。练家子，头名师，访高友啊，那应该提我差点。是啊，提我师父，大大的有名。哦，那么您师父是哪位啊？先说他的家乡住处啊，吓你一溜跟头，这值当的吗？您说他哪儿的人吧？我老师，嗯，家住在京西北，哦，悬平坡的下坎儿有个湖岭。他老人家是那个地方人，不就湖岭吗？对，我知道那地方，知道有个10来户人家吧，嗯嗯，竟是卖粽子的，对吗？这话不通情理。怎么不通情理？10来户都卖粽子，卖给谁去？反正那地方出卖粽子的。再说，你听我师父这名姓，也不像卖粽子的。哦，那么
您师父贵姓是？我老师姓姜，姓姜。他老人家姓姜名米，字小枣。哎，还是粽子呀？姜米小枣吗？姜老师在社会上很有名气啊，可以说是家喻户晓。那可不，谁家到五月节不得买几个粽子吃吗？别捣乱啊！哎，姜老师一共收俩徒弟。哦，都谁呀？我跟我哥哥。是啊，给我们哥俩都起名字了。你们哥俩叫什么呢？我哥哥叫白糖的，我叫馅儿的。俩小粽子。哎，我们哥俩学会了全身武艺。是啊，什么叫猫窜狗闪啊，兔滚鹰翻、哦、骆驼纵蛤蟆蹦，我全会。嗨，你学这有什么用啊？学会文武艺，货卖于十家。那么有人请你们吗？那还用说啊。是啊，有一天我们哥俩在家里正练功呢，嗯，来了一个生人叫门，棒棒棒，请问这儿有姜米小枣的门徒白糖的跟馅儿的吗？我赶紧出去了。哎，我就是那馅儿的，白糖的也有在里边呢。啊，我们来了买粽子的了。不是，这是兴顺镖局子的，来下请帖。他们老掌柜请我们哥俩去保镖。保镖，这有钱的人呢 啊出门带着金银财宝，怕路上不安全。哦，就得找镖局子。嗯，这镖局子得请我们这能人给他护送，这叫保镖。是啊。哎哎，那你们去不去呢？废话，我就吃这行的，我指这吃饭呢，能不去吗？哦，哎，那要碰上劫道的，你们哥俩盯得住吗？一听你就外行。怎么外行？写外行。怎么呢？碰上劫道的啊，哪儿那么寸的能让我赶上啊？嗯，一般来说保十趟镖不一定有一趟能碰上劫道的。哇，那万一要碰上呢？万一要碰不上呢？这不抬杠吗？侥幸心理。人家派车来接来了。那看看去吧。到了镖局子门口一下车，嗯，老掌柜带着很多人在那候着呢。等半天了，抱拳拱手：二位壮士驾到，未曾远迎，当面恕罪。多客气。我说岂敢呐，岂敢。别来了，哥俩出来的慌，嗯，也没给您带点土特产来。对、嗯、应该带几个粽子来吗？别提他了。进了大门，宽阔的院子啊，两旁摆的各式各样的兵器。镖局子嘛，正房五间，大客厅是，上边是酒楼。哦，头里出来这么一平台。嗯，那楼梯可在紧后边。哦，前边没有楼梯。哎，老掌柜走到平台底下：二位壮士，随我楼上饮酒。上楼他可不走楼梯。那怎么上去啊？哎，倒是有点功夫。是啊。说完话呀，来了这么一个旱地拔葱。嗯，旱地拔葱，这噌上去了，真有两下。我当时扑哧一乐，这得了什么？这有什么呀？哦，真是的。那你怎么上去呢？我啊，我先拉个云手。还拉个云手？嘿，有啊。嘿，双飞燕。嗯，好。嘿，好，噌，上去了。你也上去了？我那鞋上去了。鞋上去了？忘了钉鞋带了。嗨，傻小子。我说来人呐，干什么？搬梯子够鞋。哎，怎么还搬梯子？废话，不穿鞋上扎脚怎么？哦，对，安全点好，安全点好。来来，行，你们管，我自个儿来，自个儿来。嗯，稳住了。好，哥哥跟我上。哥俩顺梯子全爬上去。好嘛，他这么上去的。到上找着鞋，嗯，穿好了，一瞧啊，嗯，摆了一桌全羊席。好啊，吃啊。嘿，酒过三巡，菜过五味。嗯，老掌柜说：“请二位壮士非为别事，今有南路镖、北路镖、东路镖都有人敢保啊，唯有这西路镖贼人太多，贼人太广，不知二位可愿意去啊？”我说：“老英雄，嗯，休要长他人的威风，是灭我们自己的志气。对，不就是西边有贼吗？”不怕他，咱往东边走。行啊，来啊，你往东边走像话吗？怎么着，咱绕过去不行？有这么绕的吗？依着你呢，就得迎贼而上。迎贼而上。对了，要碰上呢？碰，废话，你是干嘛的呀？不就是保镖的吗？笑话。嗯，老掌柜说：“二位不必谦虚，哎，请楼下过过号吗？”好啊。什么叫过过号？哎，又叫亮亮镖，看你们哥俩有什么武艺啊。下楼来。老掌柜说完站起身啊，走到平台边上下楼。行，这回他使了一个燕子三抄水，唰
落地，双脚落地，连点声音都没有。人家这叫轻功，他多大岁数练这么些年了，这点就算说得过去。哎呦呦呦呦，凑合了，凑合了。那么你怎么下去呢？我呀，站起身走到平台边上往下看看。我呀，我来一个，来个什么？我使一个什么呢？哎呀，不行，怎么？我憋着尿呢。嗨，哎呀，刚才这扎啤我喝太多了。知道吗？你瞧这出息，喝这个肚子里咣当啊！这等于我身上多一热水袋，好，知道吗？加分量了，这不行，这练不了了。我昨天那个训瑶哪儿找？哎，行了行了，甭吊坎儿啊！不就上厕所吗？对对对对，他还真懂啊！楼上没有，你看你楼上不预备，你看那没办法，你带路，我们哥俩跟着他顺着楼梯下来了，好吗？躲过去了，哎，到院里头亮了标，亮了标。我哥哥一伸手，歘，在兵刃架子上把这花枪可就抄起来了，要练练枪。这你就不懂了，什么呀？有讲究，什么讲究？七尺为枪，是齐眉为棍，对，大枪一丈零八寸，嘿，一寸长一寸强，一寸小一寸巧。我哥哥要扎一趟六合枪，何为六合枪？分内三合，外三合。这内三合，心气胆；外三合，手脚眼。哦，眼与心和气与力和不与招和，有赞为证。怎么说的？一点眉攒，二次心，三扎七度，四撩阴，五扎磕膝，六点脚，七扎肩颈，左右分。扎着为枪，涮着为棒，前把为枪，后把为舵，大杆子站六个字，哪六个字？蹬拔压盖挑扎。对，我哥哥刚要扎六合枪，我说哥哥怎么着？您这感冒刚好，可别重复了。我哥哥听完点了点头，言之有理，把枪放回原位，往这一站，那真是气不拥出，面不更色。哎，废话，他根本就没练呐。对对，他没练，没练嘛，他没练，他没练，我得练。哦，你练练，我去穿。嘿，把这单刀可就抄起来，要练练刀，刀交左手，行，怀中抱月，嘿，前看刀刃，后看刀背，是，上看刀尖，下看绸子穗，好，单刀看手，双刀看肘，大刀看顶手，我来个夜战八方藏刀式，哦，就这架势，把式把式啊，全凭架势，对，没有架势啊，不算把式，不错，光说不练，怎么样？拿脚嘴把式，对，光练不说。怎么样？那叫啥把式？是练核带药，对，练功带料。哦，你吃了我这打里弯啊！你讲倒砍着，哦，扶舵着，是扯压着，马烫着，牛顶着，狗咬着，鹰抓着，鸭子踢着。停停停停！怎么跑到卖药的那儿去了？多新鲜呢！你往那儿领我吗？怎么我？您听着，怎么样？还怎么样？我可不就卖药了。好嘛！合着这还怨我了，就怨你啊！好好，咱还接着练刀。我这刚要练刀，嗯，忽然间来了块黑云彩，咔啦啦一个响雷，下起雨来了，变天了。哥，我这高兴，这怎么还高兴？这个时候才显我的本事呢。是啊，就看我这口刀啊，行上就下，行左就右，嗯，上下翻飞，刀山相仿，净见刀不见人，刀都淋湿了，我身上连个雨点都没有。好，你在院里练刀，我在屋里背雨。哎，背雨呀、啊嗯、那刀呢？扔院里了。我说净见刀不见人呢。老掌柜的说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你呀、啊、你别等了，嗯，一时半时这雨也住不了，用不着练了，请二位后院验验镖吧，看看护送什么东西。到后边一瞧啊，呼，16辆镖车，真不少，装的满都是这么大个儿，黄灯灯的金坨子，老窝瓜。哎，老窝瓜啊，那就甭请保镖的了。怎么了？我都能给送去。你那可不，你不懂。我怎么不懂啊？这叫倭瓜镖。倭瓜镖，您看着是倭瓜，是啊，里边已经掏空了啊，填的是金银财宝。哦，为了遮人耳目，又叫暗镖、嗯、还这么多讲究。走着，好，我们哥俩压着这镖车，嗯，出了北京齐化门，是走八里桥奔通州，有土坝过河、嗯、走燕郊下店丰润一天，边山枣林，段家岭，榛子岭，到榛子岭天黑了，依着我哥哥要打尖住店。那就歇会儿吧。不行，怎么着？住店更不安全、哎、咱是连夜而行，艺高人胆大，可以说是道路崎岖、嗯、所幸有蒙蒙的月色，还能看见点。走到半夜过一道黄沙岗、嗯、前边一片密松林，这时候就听肉啪一声剑响，苍啷啷啷一棒铜锣交脆，哎呀，
怎么了？原来有了贼了。你看，就甭上口了，不就有贼了吗？飙车一打盘，我们哥俩跑前面一瞧，呵，好家伙，怎么意思？有打树林子里蹭蹭蹭蹭窜出200多名喽啰兵，这么多人，一人一把鬼头刀，哇，雁别翅排开，灯笼火把照如不咒，瞧这阵势，当中有个骑马的黑的个，手拿冰铁大棍，口念山歌词，怎么说的？说嗨嗨嗨嗨，儿子，哎，耶。不，这可没有啊！不是，这贼呀、啊、是爷儿俩一块出来的，不行，嗯，回去一个不要小贼儿，我不要哈、啊，什么呀这是？光是一大贼哈、啊！哎，对了，说此山是我开，嗯，此树是我栽，要打此路过，留下买路财，胆敢说不字，一棍一个。不管埋多厉害，我哥哥一瞧有贼啊，只气的是三尸神暴跳，50豪气飞，空当里一使劲，扑啦啦出马了，拉屎了，要拉了。嗯，我说哥哥，嗯，怎么这么臭啊？呀，我说念转吧，抛闪了。啊，行了行了，就甭掉坎了。哎呀，小小的蜀道毛贼，嗯，竟然气得我兄长拉屎，那是气的吗？啊，那是吓的。哥哥，你一切退后，嗯，带小弟前去送死。好样的，还送死，像话吗？应当的，那叫擒贼受死。来人，嗯，拉过我的牛来，拉过你呀。人家上阵都骑马呀，没骑过马怕不稳当，那也没有骑牛的，骑牛防骨，这还防骨？想当初前齐国，孙庞斗智，那孙膑就骑牛，孙膑那牛是五色神牛，能腾云驾雾，你看见了？你看你亲眼得见是吧？没有啊，都是牛呗。啊，好，牛牛牛，拉过我的牛，嗯，抬过我的扁担来，抬过扁，哟，人家上阵使刀使枪，哪有使扁担的？防骨啊，这也防骨，三打祝家庄，嗯，那石秀就使扁担，石秀的扁担暗藏着兵器，里头还有一杆枪呢，都一个地方买的，我那也有枪，你这也有，那没问题。当时我是骑着扁担抱着牛，多棒，我上阵不像话，不像话啊，那叫抱着牛骑着扁担，哎，我这也错了，骑着牛抱着扁担，我举起了扁担，大喝一声，好贼呀，好贼呀，好贼，嗯，我放下武器，你饶我不死，嗯，哇啊，怎么着？什么呀？还没打就投降了是吗？谁投降了？你呀、啊，你说的、啊。我放下武器，你饶我不死，这像话吗？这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说反了？反了？那可不，这叫给他个台阶。嗯，你要是那懂事的，让我过去不就完了吗？没那事儿啊，人家是干嘛的？就是劫道的。哎呦，我遇见这个就是个狠心贼呀，都这样，不听我这套，多新鲜！抡起大铁棍，照着我脑袋，呜就砸下来了。那你快躲呀！哪能躲呀？怎么办？我把扁担一横，力托千斤闸，迎他的铁棍，就听咔嚓一声，铁棍。棍飞了，扁的折了，要折了，折了没关系啊，怎么办？我把花枪他就抽出来了，对，还有枪了，一转身给他来个回牛枪，不漂亮，不对，那叫回马枪。我骑的是牛，哎、我把这个忘了。这贼的手还真快，唰、一把我这枪给攥住了。哎，那你跟他赌呗、啊。贼说你拿过来，你可抓住了，不行，这不给你，要撒手了。劲儿小，我躲不过他。瞧这要命劲儿啊！这怎么办？哎呀，这怎么办呢、啊？没空手了，空手了。哎呀，这催。牛快跑了，这牛也缺德，怎么意思？到这节骨眼不单不跑，他往前凑合。哎呦呦，这牛也吃里坏了，坏了，无命休矣，那就等死吧。一抱脑袋，我又乐了。怎么还乐呢？我这背后还背着双刀呢，那管什么用啊？哎、这下我不怕了。怎么？因为我这点功夫全在刀上了。是啊，一摸着刀把，唰唰两把刀，我全给招住。这回用上了。左手刀磕开了贼的铁棍啊，右手刀使了个海底捞月，就听砰撑一声，红光迸现，鲜血直流，斗大的脑袋掉在地下，叽里咕噜乱滚。你把贼杀了，我把牛宰了。嗨感谢各位的父老乡亲对我们这热情，哎，确实艺术水平。什么评论？白派，爱听您的白派呀、啊。哦，那咱就唱两句。嗯。
这最近呢，这个有点累了，这嗓子可能是受点影响。是啊，老有点痒痒。这既然这样，要是唱呲了花呀，您就别笑话。哎，多多原谅。哎，我不感谢这个。原来啊，我对我儿子啊抱期望，是他这嗓子比我好，我恨不能培养他将来男大鼓。嗯，这玩意儿一招鲜吃遍天呢，知道吗？真有这样。大部分都是女的唱，是吧？我唱这个呢，这就玩票，业余。他要是打小唱呢，我觉着将来能够成一个二级演员就不错了。好嘛，才二级，后来太客气了，因为考取校没考上，结果就没干了。你说这怎么我倒是愿意唱，不管您听着多难受吧，反正我过瘾就完，是吧？你想。我给您唱上黛玉焚稿行吗？来一段。当个啷当里个啷当里个啷你懂。梦下园林草木长，楼台倒影入池塘，黛玉回到潇湘馆，一病奄奄不起床，月儿也不复，身儿也不用，饭儿也不吃，粥儿也不尝，白日里神魂颠倒情思倦，到晚来彻夜无眠恨楼长，瘦的一个柳腰儿无有一把了，病的一个杏脸儿又焦黄，咳嗽不住音声儿哑，娇喘难听粉鼻儿张，樱唇儿崩裂就成了薄纸了，珠泪儿流干目无光，自知道若体儿支持不住，噔隆地咚，小命儿活在了人间，怕不久长啊，无非有限的时光。